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天是2023年的5月7号，今天礼拜天，然后现在是下午的5点21分，现在我们出，你看这礼拜天的这马路上空荡荡的是吧？你看礼拜3、礼拜4他妈的全是车，操，他妈邪门了。现在温度呢是在23度左右啊，23、23度。今天是多云啊，我喜欢多云啊，不要太阳，太阳太多了也是个烦恼。你看这马路上空荡荡的人呢。然后我们今天接了一个单子啊，一个大单子，21块钱啊，9麦多啊，9麦多。我看一下啊，21块钱9麦多。然后，我的摄像机没有问题吧？感觉里面怎么黑乎乎的？今天不至于这么黑吧？今天我看一下，不至于黑呀。哦，这是太阳嘛？这他妈太阳嘛！我操，我还以为是什么东西，太阳嘛。太阳前面有云，但是这个云呢不是特别厚，所以感觉就跟前面有一层雾一样。现在呢是21块钱是9麦啊，是个连单。有人问，为什么你每次都能有大单子呢？我说你等啊，你不等怎么会有大单子呢？是吧？你等啊，你不能说等个7块8块的你就去接，那么你不就把大单子的机会就留给别人了嘛，是吧？你等啊，像他妈的6块7块8块的你就不要接嘛，不要接是吧？慢慢的最后你就有大单子了。当然这个也是一种概率问题，也许你等1、2小时全是小单子，没有大单子，那怎么办呢？是吧？所以说这东西你就灵活处置嘛，是吧？今天呢有个好消息就是我把我的小米手环啊4、5、7全卖了啊。小米7呢是卖了50，小米手环5呢是卖了20，小米手环4呢是卖了10块钱，总共80块钱啊，卖给Amigo。最后那个表带子差不多价值20-30块钱的表带子，我就打包全部给他了。哎呀，我说 free to you， 你知道吧？我觉得这个是免费给你的。然后把这Amigo乐得屁颠的，哎呀，你看人家快乐就是如此简单是吧？咱们就算给你100块钱，你都觉得愁眉苦脸的。说白了，人家时间跟我干的时间差不多，你知道吧？一天也就是这100-10来块钱，也许他不用扣税是吧？也许他需要报税，但是报完税之后一天也就是70-80块钱，他做时间比我长嘛，所以说他一天也就是70-80块钱，他愿意用一天的工资去买这3块旧东西，我觉得，这个每个人的价值衡量是不一样的，是吧？我们看一下文末往哪边走啊？往前走，对吧？你像我，如果是我现在是做兼职，我一天扣完税的话，这一天才40-50块钱啊，不会到60，反正最多都不会到60。这样的话就让我想起一个坏消息，什么坏消息呢？妈的，从上个礼拜开始，已经连着2个礼拜都是拖欠工资了。我操！本来说每周6发工资，结果现在每周6都没有，每周日都没有，要等下礼拜1才行。我操！妈的，就说等明天才行。哎呦，本来呢3月份的时候呢，还装得有模有样的啊！这是你的工资，这是你的工资，还拿一个信封送到每个人手上。妈的，到了4月份开始呢，就是你不去办公室要，他就不给。我操！哎呀，现在到了5月份，妈的，幺蛾子又来了。妈的，现在礼拜6都没工资，礼拜天也拿不到工资，非到礼拜一才拿工资。说实话啊，你即使拿到支票的话，你把支票扫进去了之后呢，你也是要等下个礼拜1、礼拜2才能到账。所以说礼拜6拿工资和礼拜1拿工资其实是一模一样的，但是给人的心理感觉就是王八蛋的说礼拜6拿工资的，为什么要拖到礼拜1拿工资呢？对不对？本来已经延迟了1个礼拜的，因为这个礼拜拿的工资其实是上个礼拜的，懂我意思吗？然后这个礼拜的工资要等下个礼拜才拿得到。哎呀，现在都喜欢这玩意儿，我操，有意思吗？啊，他妈的这么大老板有意思吗？对吧？哎，一天到晚的，不知道这些人怎么发财的，这是花心思在这些哎呀，这些人没办法形容。哎，然后然后话说回来，哎呀，即使是我这个卖了80块钱，我这个钱也这个钱也是左手进右手出啊，为什么？我还得交话费呀，交话费得100-10来块钱呢，这个80还不够呢，我操！哎，你看看，卖了家当，这个钱还没凑够，我操他娘的！哎呀，我看看我手边还有什么可以卖的，就剩2部手机了，是吧？你电脑不可能卖吧？电脑谁要啊？他，哎呀，这没啥家当啊！还有2台相机我又舍不得卖。为什么舍不得卖呢？因为现在说实话，相机啊已经过时了啊。说实话，现在用相机玩相机的，除了靠这个相机吃饭的人来说，像我们这种你玩票的呀、业余的呀，基本上都很少有玩相机的了。相机现在已经过时，现在都是玩前几年有那种单反，不是单反，是什么叫什么来着？那个相机，反正微单，对，叫微单。前几年火了一阵子，现在也不行了。以前有很多那种自媒体，是不是？自媒体举那个微单那个当那个拍那个 vlog 对吧？哎，前几年还挺流行。这几年短视频平台一爆火啊，全都是用手机啊，基本上用这个相机的很少了。所以说相机在我这儿呢没有很大用处，但是呢我又舍不得卖，因为他妈的到了你卖了之后吧，我也不知道玩什么，你知道吧？因为自己会玩的也就是相机，这个像什么现在这些产品呢，我都哎呀，一没有时间，二呢也没有什么兴趣了，因为我现在相机已经有好几年都在那放那里吃灰了，你知道吧？都没有玩，你知道吧？哎呀，如果说我卖掉了，我再买台新的，我没有时间玩，也没有兴趣玩。哎呀，这趟的话大概要跑20多分钟，跑23分钟，22分钟。
12分钟，我操，这够远的呀，这地方，够远的呀，这地方，操。再讲一个好玩的事啊，今天呢，有一个老头呢，他在那问呢，他说，哎，小伙子，那个什么料酒好喝呀？我说什么意思啊？我说什么料酒好喝？我说料酒好喝？我说料酒不是用来喝的。我说老头，料酒不是用来喝的，料酒是用来做菜的。他说啊，他说我不知道啊，我从来没人告诉我呀。哎呦，我当时就惊掉下巴。我说你这么大年纪还没有人告诉你这些东西啊？他说我呀，我很少出来买东西，我基本上呢都是这几年退了休啊，在家没事，我自己呢也无儿无女，也没老婆，也没有父母，就一个人。所以说我这2年呢就出来呢自己呢买东西。之前呢基本上都应该是说是就是说生活比较优越啊，基本上就是说吃的呀、穿的呀、用的呀，基本上都别人跟他做好了，他只要吃就行了。就是说他话里面的意思啊，我是这么理解的，就是说他可能生活比较优越啊，以前用不着操心这些柴米油盐的事儿，现在呢他退休了，一个人生活了，哎，就也没事干，所以呢就出来买东西啊，就问这个料酒可不好吃。我说你为什么想起来要去喝料酒呢？他说他小时候啊有就是说有身边的人呐有给他喝过一种黄酒，这种黄酒呢，哎他就是说他来美国已经有将近40年了嘛，已经很久没有就是说尝到这种小时候的味道了，所以呢他想买一瓶这种黄酒啊，就是想尝一尝这小时候的味道。我说这人啊还比较有情怀啊，我后面跟了一个摩托啊，我让他先走还是怎么着？我戴的是氧气面罩，不是头盔啊，头盔。他说买个料酒，我说老头，当然我当时不可能说老头了，我说您啊，这个我说料酒啊不是用来喝的，是用来做饭的，除非你是酒蒙子酒虫啊，每天都得喝点酒，实在找不到酒喝了，你就把这个料酒啊也当着酒来喝了啊。然后我就说他哈哈大笑啊，然后就说哎呀，这你这个比较懂啊，然后你告诉我这个哪种酒啊，这个哪种黄酒哪种料酒啊是可以用来喝的啊之类的。我说我这个酒也不是特别精通啊，我说前面怎么了？前面堵了，妈的堵了我能不能走了？什么情况？看这辆摩托车看到没有？很少有人现在开这种摩托车。哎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这啥情况啊？这个路这堵着了，有哦，街坊节，今天礼拜天，这边肯定有街坊节了啊！想不到这个街道还有一个街坊节，我操，什么节啊？哦，这是拿骚 bro 哦，原来这边有街坊节。我说酒喝酒呀，我也不太精通，但是我有朋友比较精通，在酒庄上过班的，然后呢。我帮你打听什么黄酒什么料酒啊能喝，什么料酒不能喝。然后但是这老头呢非常有意思，可能是身边也没有人跟他讲话吧。突然碰到我这个小话痨，哎就说哎呀这人可以叨逼叨，哎大家一起叨逼叨吧。但是我那时候在工作，我没功夫跟他叨逼叨，我就跟他聊。然后呢他就说也推荐了几个东西，说你们超市啊最好的呢就是这个T 泵，这个 T 泵非常好吃啊。这个 T 泵呢和牛排那种就是比较好的牛排馆的 T 泵呢差不多，但是呢可能就是分量有就比较少比较小一点，但是呢差不多。他说你这个 T 泵呢是别的超市啊没有的。我是吗？哎呀，我说那你得多买几块呀，多买几块呀。然后他一口气就买了2块了啊。然后就说哎呀，我早上啊我想吃点什么做早点，有什么推荐没有？我说你可以吃那个小面包啊，小面包就可以啊。他说哎呀这个可以。然后呢就差不多在那里跟我一起叨逼叨叨了10来分钟。我一看这个情况不对呀，我操！我说我来这工作的，你来找我聊天了。然后呢如果被老板看见了，不得叨逼叨死我呀！我说你忙去吧，先忙去吧。然后他呢转一圈呢又转过来了。他说小伙子，他说你这边的盐呐卖太贵了啊，都卖1块多。你看老外超市吧才卖那个9毛9。我说是吗？他说这样我推荐一个老外超市给你啊。他又推荐了一个老外超市给我了。我说真逗啊，这老爷子真逗啊。哎呦我操，这车怎么？哎呦我操，走啊走！哎呦走不动了。哎呀这老头太逗了。然后我回来呢，我差不多回来3点多，吃完饭4点，然后呢这1个多小时呢，我又在网上查了一些这种什么是黄酒，什么是花雕，什么是加饭酒，什么是料酒，我都查了一遍啊，什么是什么？它呢就是这一类的酒啊都叫黄酒，黄酒是个统称。但是呢，在浙江地区呢，更多的是说叫加饭酒啊。加饭酒就是说，在酿造的过程当中呢，它又添加了一点糯米啊什么的，叫加饭酒。那把这加饭酒呢放到那种雕花的坛子里面呢，这个叫花雕啊，其实就是一种黄酒啊。然后料酒，我操，这又完了，前面又堵了，是不是堵了？前面是警车还是救护车？我操！哎呀，然后呢，料酒呢和黄酒的区别，黄酒呢里面没有盐啊，它呢是你把它稍微就是温热之后呢，它是有香味的。但是这个料酒呢，里面有盐，有这些调味料啊、香辛料啊，它是用来腌菜呀、用来烹饪用的。它里面的那些那种调味料啊、盐呐、都可以起到呢去腥呐、增香的作用啊。这边警车又不知道在干什么，没头。
这个村子的警车是这个样子的啊，我以前没见过，这是这个村子的吧？应该是这个村子的。这个村子没有钱啊，我操，警车还有不一样的标志了。哎，这个就是黄酒和料酒是不一样的。所以说大家呢，大家看啊，美国卖酒啊，都必须要有酒牌。所以说酒牌是什么意思呢？就是卖酒的许可证。但是呢，像这些厨用酒，就是这些 cooking wine 呢，是不需要酒牌的，在超市你都能买到的。但是 cooking wine 呢，包括一些台湾米酒啊，包括一些米酒啊、料酒啊、花雕啊、加饭酒啊，他们统称在美国这边叫厨用酒，叫 cooking wine。这个里面到底和这个我们饮用的黄酒，像什么女儿红啊、什么古越龙山呐，这些到底有什么区别呢？因为里面呢有加盐和香辛料啊，这是有区别的。所以大家挑选酒的那个呢，你要看里面呢是酿造是里面都有些什么东西。如果里面有盐啊，有一些香辛料呢，那肯定就是厨用酒，就是料酒了。如果没有盐，没有这些香辛料呢，那可能就是饮用的黄酒啊。当然了，里面还有一些质量差的，里面有一些这个食用酒精的，勾兑一些食用酒精的，包括一些有一些什么焦糖色呀，有一些这个增香剂啊，乱七八糟的这个东西呢都是勾兑的，卖的更便宜啊，那都是那个东西了。好了，我们第一单快到了，我们先到这儿，我们待会儿再聊吧。OK， 现在出发去送第二单，我操！我要加个速，现在碰到黄灯吧，就想踩刹车。哎呀，其实有的时候可以加速过去。话说回来哈，我现在呢还是挺 enjoy 这个超市的工作的。早知道前几年就不开车了，早知道去超市干一干，是不是？说不定这些年我已经干成了超市大佬了，是吧？这东西，哎呀，因为超市呢，你可以每天都能学到不同的东西啊，你可以见识到你以前没有接触过的东西，而且呢还能可以帮到很多人，他比如想要买什么东西啊。当然了，你也可能遇到一些傻逼啊。当然，最讨厌的是老板啊。哎呀，老板这种真是，哎是招人嫌的。哎呀，就是没钱呐，有钱的话，我自己也开个超市，多好啊！哎呀，这他妈没钱，有钱多好。超市的话，差不多要最少得几十万上百万了，对吧？但是很多时候它都是房租、水电、人工啊，进货的话，基本上都是有人送的。哎，但不管怎么样吧，那都是以后的事儿。哎，现在倒是挺享受这样的工作。如果是老板不开我不炒我的话，我基本上能做很长时间、很久时间。因为我做的不是全职，我做的兼职啊。兼职的话，我倒无所谓了，是吧？兼职的话，差不多4-5个小时一天，晚上出来跑一跑啊，外卖是吧？我觉得 OK 的，做全职的话，我就有点不爽，你知道吧？我觉得不是不爽，就是这个工钱吧，我觉得没有必要啊。15块钱你还有做多少啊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明天又会来2个大佬，哎，来2个大佬了就行了。有人分摊一下，这个事儿都好一点。我觉得我承认你就是我，这啥意思？5块08 2.6块。哎，我有没有走过呀？我操他妈的，是不是走过了？哦，没过。哎呀，差一点点就走过了。往这边走。这个第二单也非常近啊！我操，走过了吗？我说是走过了。第二单非常近啊。然后我们先到这儿，待会儿回去路上再叨逼叨一下。要不要加油啊？我们待会儿去加个油吧。现在油也不够了，7块5 2.7迈。哎，这个单子可以吧？接一个。然后这一个什么单？这是什么地方？一个什么 field？ 一个体育场吗？一个什么东西？好像以前没来过呀。好了，先到这儿，拜拜。OK， 我刚刚不是接了一单 Subway 的吗？我们现在要过去。我很久没有在南边这边接单子了，所以我都不知道这边是什么情况。这边好像都没有红绿灯啊！我操。那我们随便找个地方拐了吧。怎么都没有红绿灯？好久没有来南边接单子了，我看看这边怎么样。没有红绿灯的话就算了，那就直接这样走。加饭料酒，哎呀，每天学习一点点是吧？是，比如说哪种酱油好，哪种酱油不好，哪种醋好，那种我上回就打了眼了，买了一瓶那个白米醋。白米醋怎么不好呢？一般的米醋呢，白米醋呢，一般酸度是在4%以上。我买的那瓶醋吧，是稀释过的白米醋，酸度才2%，我操，等于一点都不酸，就跟水一样。结果呢还卖，你像我自己超市才卖3块左右，结果我那天买了5块多，他妈的，哎，又他妈的被宰了价了，我操！为什么要买这个醋呢？这个就跟那个玩古董一样的，打眼了，我操，打了眼了，我操！哎呀，平常说这个醋，说那个醋是吧？说头头是道的，结果呢自己买个醋打眼了，这是什么路啊？我操，怎么感觉今天这个消防车到处都有啊？礼拜天是吧？能足不哭泣，这个是 Rockaway， 哇，这条路是 Rockaway 啊，很久没过来了，我操，都忘了这条路有啥了。Smoke Shop 烟店。哎，我们现在要往，哦呦，这是主街上啊，主街上不好停车哦，怎么都跑这儿来了？我操！哎呀，不应该接这单，他妈的到哪停车呀？我操！7块5 2.7迈，妈的！哎，就有的时候吧，这个虽然说价钱还好，但是方向啊、方位啊，这个如果不好的话，这个单子其实也没有接到价值，很麻烦嘛。你看这样的这种街道应该是没有问题的，应该是
是有车位的吧？我觉得应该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什么？哦，这到了 America 这边了。我操，很久没过来了，都有点陌生了。我操，什么破地方？我操。这是不是有一家中餐馆？如果是有中餐馆的话，我就有印象；没有中餐馆的话，我操，这就一点印象没有。还是开空调吧，有点热了。我操，为什么不开空调呢？哦，这种墨就好了，这种墨就好办了。我们要去Subway了，Subway是在哪儿？这没有。我操，Subway在哪里？在这里啊！我操，这里这怎么停车呀？这怎么会在这个居楼里面呢？操蛋！哎呀，这地方也停不了车呀！哎呀，可以从这边走啊！这个是出口，那我怎么走啊？我操，妈逼蛋呢！我操，真是。我看一下，想想这怎么办？那我就穿个黄灯，我就停这得了，我停这得了，对吧？这不就完事儿了吗？只要警察不抓你，一点屌事儿没有。好了，先到这儿。哎，我们再一次横穿这个黄线啊，又掉个头去送，大概5分钟，1.5迈，非常近。但是呢，越来越远了，都往西南跑了，再跑半个小时就到他妈 JFK 了。哎呀，刚刚在那个这个 Subway 呢等了一会儿啊，哎呀，里面一个老头一个老太太在那边坐，看来这个 Subway 啊是越来越不行了，我操！我这一般都是唱衰的，因为看到老头老太太的干活嘛，就没有食欲。哎，这东西不便宜啊，一个 Fulong 的话，差不多在贵的呢15块多，便宜的也要10块多。一个 half 呢，就是一个6 inch 那个，就是一半的话呢，便宜的要6块多，贵的呢能到8块多，9块多，能9块多。就是说，你要买一整条的话呢，最贵的啊，我就拿最贵的来举个例子啊。你要买整条的话，最贵的呢是15块多。你说我买一半的话，应该是7块多吧？不对，你买一半的话呢9块多。我操！我们再拿一个最便宜的来举个例子，8块4毛4，9.7卖。我们拿最便宜的来举个例子，最便宜的一条呢是11块多。我们如果只要一半的话呢，差不多也就是应该来说是5块到6块钱的。不对啊，最便宜的呢是多少钱来着？好像是6块9毛9，反正也不便宜，妈的！问题里面没有任何东西啊，就一个面包里面夹几片生菜，夹几块肉就完事儿了。他妈的能卖10块钱啊！呀，这跑哪来了？我操，都不认识了。哎呀，行了，先到这儿吧，我快到了，拜。OK， 我们刚送完那单啊，现在呢要从这儿开回到 Jericho 要开半个小时，我操！哎呀，要开8.5迈，奶半个小时。现在是6点08分，开到那边呢，差不多是6点36，然后呢，我们要去加油了，油不够了，加个油要花他妈50块钱，操！今天看能不能赚到50块钱。哎呀，今天赚到了80了啊，再赚个50，哎，把油钱赚了。如果运气好呢，能赚70块钱的话呢，那差不多这个话费也有着落了。哎，一天过一天呢，赚一天的钱，他妈的没有明天，没有积蓄。现在呀，其实说现在就有很多老头老太太呢，很多都是独自一个人生活。你想想看，再过个20-30年，最多20年吧，像我们这些人是吧，60多了，退休了，那我们这代人这种单身生活的老头老太太更多了，你知道吧？那现在可能有几个亿，到我这批人到了老的时候，那不是几个亿能挡得住的，我操！那他妈的10几个亿的老头老太太独居生活怎么办？哎呀，这成了一个社会问题了。嘿，其实我觉得吧，哎呀，人呐就他妈这么一回事儿。他妈的，年纪大的又怎么样，年纪小的又怎么样？反正成年了都他妈一样。就是很多时候呢，我追求的可能是更多的是平等大于自由吧。我觉得自由，这个我觉得很多时候呢，比如说按中国的习惯啊，我比你年纪大啊，我比你老，我比你资格老，然后怎么地。我觉得我特别讨厌这样的，就是我们俩都是一样的，都是对吧？两个肩膀扛一个脑袋是吧？都是一样的，有什么这个那个呢？你只不过是比我在这方面更有经验，仅此而已，知道吗？不能因此怎么地。哎呀，这个是话题不说了，反正就是一些破事儿吧，一天到晚的。所以呢，人呐就得自己找乐子，知道吧？找乐子，这跑哪去来了？这跑到哪来了？我操！这跑到高速上来了？不对呀，我操！自己找乐子，知道吧？啦！哟操！我说等了这个半天，这个 Uber 没有动静了啊！原来自动下线了，他妈个屁！这个现在这个平台啊，真操蛋！我操！哇，这还有个墓园，7块5毛3，7.1迈。我操！这地方怎么这么陡啊？我看一下，这是往哪边去？这是有摄像头的，小心点啊！啊，我知道了，我找着了，这边的油价3块4毛5。我操，这么便宜，掉了！我就在这加油得了，我还跑回去加油干嘛？
哎呀，这不是这个车道上吗？我操！哎呀，在我的左手边呢。超的，你看没有？这个地方能看见飞机下降的那个灯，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正对着跑道的灯，你知道吧？哎，差不多这个高度，这个距离就应该要把那个灯开起来了。今天地面还是有雾的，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看到，应该看不到，你们是广角镜头，看不到灯。3块4毛5，我操！哎呀，这个地方便宜啊！我操！我就在这加油得了。前面那个mobile是3块4毛9，不是3块4毛5，这是 cash 的还是一样的呀？但是没写。我感觉是应该是 cash 的，因为前面那个3块4毛9也是 cash 的，这个比这个还要更便宜，那肯定也是 cash， 毫无疑问。瞧，傻逼车开那么慢干什么？哎呀，算了，这个地方主要不熟啊。看看这个油站3块4毛9，这个是也没写是不是 cash？ 哎呀，怎么这么便宜啊？难道油价又掉下来了？但是我今天今天看的时候是3块5毛1啊，3块5毛5，3块5毛1来着。哎呀，邪门！这个车要倒车是吧？操蛋！这地方不好倒。你看这个黑大哥，哎，这个黑大哥，我呀莫回首，3块4毛9，这3块4毛9。哎呀，这条路上的油价真便宜，我操！奇怪了，我去！这个汽车呀，没有减震了之后啊，我就感觉这个，反正很不舒服的那种感觉。哎，这个地方我知道了，这地方太熟悉了。哎，咱们就往前面走，就快到马场了嘛，是吧？哎，我看一下这个 Uber 是不是又掉线了？啊，又掉线了。哎呀，看一下我这个礼拜这个5块01 2.4美，看一下我这个礼拜的收入多少啊？哎呀，200多，不行啊，垃圾的很呐，才干了200多块钱呢。你说咋整呢？抢一下。你说咋整啊？这他妈的！我也莫回首，200多块钱呢，有个屁！上个礼拜，哎，现在他妈的钱也到不了账。哎，不管了，现在重点是下个礼拜的事儿。下个礼拜要去做一个，不管了。下个礼拜要去这个下礼拜要去修车，修车。这才是重点，下礼拜就干这么一件事，就是把车给修了，别的应该就没有很大事了。下礼拜是几号？11号就没有很大事了。哎呦，下礼拜还有，修完车还要交房租，操他大爷的！哎，奶，1000块钱又没了，1000块钱又没了。哎呦我操，这他妈钱还没到账呢，那边1000块钱又没了。你说那些人他妈一天到晚的随便的活，一天都花他妈几千块钱，你说他们那钱是不是大风飘来的？是不是啊？花这一点都不痛心了。不像咱们他妈的吭哧瘪肚的，我操，干他妈一个礼拜赚他妈几百块钱，哎，然后呢，这边用几百，那边用几百，他妈一会儿又精光，一会儿就，哎呀，这妈一会儿就连他妈内裤都没了。现在6点19分，6点20，6块02，4.5卖。哎，不是怕响了，我操！你还不如不响，5块1毛8，2.6卖。哎，你还不如不响，你这种单子，操！哎呀，没法接啊！这礼拜天呐，找没有好单子了，我操！明儿礼拜一。对喽，我还要去采购了啊，又没有东西吃了，又快饿死了，去加油啦！还有他妈还要开18分钟，还要6卖，我操！真烦，18分钟6卖。再叨一点什么呢？哎呀，今天的话题都叨逼完了，没啥叨的了。哦，这是马场，哎，看没有？马场左边绿色的房子，这是马场，里面都是马厩，里面都是养马的。我操，应该是这儿。对，这马场啊，这马场啊，我还以为在北边，原来在南边。哎，这个红绿灯瞎了，是不是啊？这应该是马场吧？对，马场，赛马用的。哇，这公园在这儿哦，赛马用的。赛马知道吧？就是香港那个赌马那种赛马场那种。哎，这边每年都有会来这边赛马，有没有赌马呢？就不知道了。赌马，赛马。料酒，花雕料酒。你知道现在呢？我其实呢，现在很少用料酒了。我觉得现在的料酒市场吧，参差不齐啊，很多料酒吧，其实都是勾兑出来的，质量都不是特别好的。所以呢，我现在用的这个酒啊，去腥的酒啊，基本都是米酒啊，广东米酒，我用的比较多一点。
其他的都不行。料酒我实在是不推荐啊，我不建议你们去用料酒，料酒现在质量都不好，便宜的基本上都是用食用酒精勾兑出来的，不是特别好。那为什么？哎，你为什么说不好？但是饭店都是用这个用料酒呢？而且最便宜的料酒呢？哎，你知道，它除了用料酒之外，还添加了很多的这种调料，就是说稍微等我一下，我看看这个，哎，14，哇，这个可以哇，14块，这个14块5毛1，4.6麦，这个好像可以接我，接一下，噔，好像要掉头啊，好像要掉头吧，这是一条死胡同啊，我们去掉头吧。这个餐馆好像也是在这个主街上，哎，也没办法停车，但是接都接了，我操，这14块钱，划不来呀，这个，哎，有点小划不来呀，14块钱，有点不太想接了，14块钱，我能不能退了？哎呦，啥意思？有点划不来了，哎呀，这个今天到这儿吧，那个讲的时间太长了，不太好。然后今天到这儿，然后我待会儿要去加油了，就不聊了。哇，这条街道上也是没有不好停车的呀，我操 ，Iris， 哎呀，我操蛋啊！操蛋！左边能不能走？左边能不能停车？左边也不行，右边也不行，哪都不行。哎呀，这咋个停车呀？我们看一下那边能不能停车。这边也不能停车，看这边能不能停车。这边是火车站，更他妈不能停车吧？好像也不能停车，这边也不能停车。哎，这边是不是有停车的地方？也不行啊，这哪停车呀？我操，这倒是有停车地方，这是啊，那就停这吧。来呢，停这得了。希望这里不是一个坑啊，千万别他妈开个罚单给我，操！哎，被他妈这个鬼地方坑了无数次了，还是一如既往的被坑。好了，今天到这，祝大家周末愉快，拜拜。